你这水盒嘞？怎么给你放的水都不见了，连水盒都弄丢了？我去，他把这个水盒当成鸡蛋呢，他给它捂着，这热乎乎的。你还别说，这光溜溜的还挺像的。啊，还给你了。你看，你看，哎呀，他又给它捂到怀里去了，把里面的水都弄洒了。小鸭子想喝水都没得喝，你看这两个家伙渴的。看来不能用这种长得像鸡蛋的盒子给它装水。我们拿两个土豆给它玩，要不要？哎，这不是吃的，放这儿，看它会不会当鸡蛋啊？瞅一下，看着有点怪怪的。哎，它还是比较喜欢这个白色。看来老母鸡傻是傻，它对这个颜色区分还是蛮大的。它又把水盒往怀里装，你这刚喝上，这边喝还得当成鸡蛋呢，你说你有多傻呀？估计这个头豆要是白色的，它肯定得给它捂着了。哼，那一只小鸭子钻进去了，这个还得找位置。你就不知道从下面，你看那个就比较狡猾，从下面钻到它的翅膀下面钻。老母鸡还在看这个头豆儿，哼，跑到它背上去了。哼，在那扯它的关子，好笨呐！它从边上使劲的往里面钻。好，总算是找到地方了，钻进去了，好可爱呀！